前进发亮，会哔哔哔哔。这么厉害啊！这里有写。哇，你都看得懂了。我们去别人都是坐这一台飞机去耶。你怎么知道机型？你知道？好，那我们准备开箱好不好？好。把东西拿出来。哎，飞机最棒！有一台飞机，有6台车，还有一个交通标志，还有标志，红绿灯，木头椅。我们先来贴贴纸哦。怎么厉害？那你怎么都没有帮忙？为什么？我都不会。啊，那为什么不能学？我不会。那谁会？哥哥。那为什么哥哥那么聪明？那你可以请哥哥教你啊，要吗？我不要。我也不要。我先介绍，这是音乐，然后这个里面是打开，对。下面这个是溜达，这是溜滑梯，车子的溜滑梯可以从那里溜下去，要按这个才能溜下去。对，看。耶，车子掉去了，好多车子，哦！可以按了吗？解冻，卡通里，然后上面是放标志，上面都是放标志。好了，现在就可以很好带出门喽。那你们要带出门去哪里？上次住饭店的地方。真的啊？那弟弟想要带去哪里？带去